康熙来今天要倡导的一种煮菜的方法呢，就是不要特别去菜市场找你的材料，而是打开你的冰箱，把一些长期没有用的剩菜啦、剩料，看看能不能够做出一道美味的料理来。那今天自告奋勇来比赛的是5位，他们认为他们自己很会做菜的明星。欢迎5位，好，你们好。欢迎好，这5位虽然说自认为，可是他们都有证据，就是我手上呢一共拿了3本的美食书，就是陈德烈、还有宋米琴、还有 Joanna 他们都出了新的。有一本很早期的是赵哥的吧？赵哥出的男子汉料理啊。赵正平搞什么？是，就是搞菜嘛。这一次陈德烈有跟你冲撞到，因为陈德烈的料理也是他在封面上标榜的就是简单快速。好，平底锅的料理不错哦。所以男生谢赵哥，评审是非常严格的柯老大了。哎呦，是。 5位当中，宋米琴应该不是专业做菜，对，我不是专业的。可是你也出了书哎。对，因为我是书名是欧巴桑开动哎，不是欧巴桑，叫欧巴桑来吃东西。欧巴哥哥吗？对，是哥哥的韩文。也是一个情色的写真吗？是了。又是裸体煮菜，是不是？没有啦。没有哎，穿着衣服啊。可是你为什么要说哥哥开饭了？难道姐姐不能吃吗？可以啦，可是想说多吸一些哥哥的。对啊，因为这样赵哥去逛书店的话，一看到欧巴2个字就想到哦，我要买，就这样。我还不知道欧巴是什么意思，你们现在讲才知道，原来是哥哥。那这样的话，基本上来讲就是哥哥来吃我，还是什么猪？他这一定是否宅男的，你知道？否宅男的那种，非常适合你。对啊，赵哥醒酒汤，对啦，对不对？康熙呢准备了一个冰箱，现在请汉典帮我们。你今天是阿技师啦哈，只要有关美食的单元我都会出现呐哈。那请你展示一下冰箱的内容。没有问题啦哈。我们看一下上层是什么东西哈，请看哈。有各式各样的饮料和调味料。没有错下层哈也是哈。各式各样的食材通通都有啊，所以各位等一下去里面自己挑你们想要用的材料哈。那汉典可以把你自己装进去吗？这个好像有点困难呐不会那个刚好装一个人上下2层，它算是最大一块剩菜。不要这样讲请问今天你也要出题吗？没有错，因为呢要欢迎小 S 姐回来哈。我已经回来很久了因为这一次是我第一次跟你碰面呐哈，阿基师第一次跟小 S 回来的小 S 碰面，我想跟你演这场戏。拜托咬着牙把它演完吧。所以是决定于我们请哪一位去煮菜的时候，你就要出他的题目。没有错但是要特别送小 S 一题的哈。现在吗 ？Right now 吗 ？Right now 没有错。请问小 S 最喜欢吃什么 ？A. 面包 B. 鱿鱼羹 C. 鸡块，请作答。赵哥，这是什么题目？对，没听懂为什么会面包、鱿鱼羹跟鸡块？我觉得鸡块，这个你们必须要 follow 一下 S 姐。这我知道，猜鸡块啊，是不是？这我知道。赵哥猜鸡块正确吗？没错。为什么？那为什么呢？因为麦克鸡块他当然最喜欢吃鸡块啦把头塞到冰箱里面。真的好冷哈，里面很冷呐哈，不要轻易去尝试。我好不容易回来，你为什么要这样打击我？没有。不然让你们看一下专业厨师的身手的话呢，陈德烈要先上了。德烈要先上是不是？他有执照就是最是我有想说用冰箱的东西来做什么料理，但是我想的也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创意的东西。可以，没问题。好，请你出发。请出发哈。他马上抵达。你手上是什么？这是他自己的刀子。好专业啊！专业的哈，还是名牌的刀子。这边也有这边也有一样，只是每个人就比如说我习惯拿我的刀子。是啦。所以你已经专业到需要用自己的刀了。就是我知道自己的刀子的多利，或是多钝，我自己有那。可是不过就是用剩菜剩饭，有必要拿到刀子？还是要切一下嘛？对啊。所以阿基师，你在陈德烈取用食材的时候，你要出题吗？谢谢康永哥给机会请问陈德烈他最喜欢吃什么菜 ？A. 宋米琴 B. Joanna C.
柯以柔，请作答。怎么会这么即兴的？他们不是菜啊，你讲这是什么问题啊？他让陈德烈自己答吧。啊，没有错，这一题呢只有他本人能够回答啦。我最喜欢吃，很难讲，很难讲啦哈。公布你的答案是什么？好，我的答案就是要问陈德烈。不可思议耶！不可思议啊！题目会越来越难。你说没有答案？那是真的吗？没有答案吗？不是，我们认识有一小段时间了，你都没有为我认真的想一下题目吗？有好，陈汉典答案是什么？宋美琴。为什么？因为你们两个穿情侣装嘛，你不要害羞，你看看这个颜色多么。陈汉典给我住口！你给我认真的想一题哦。我知道两位平常节目生气是真的在生气，真的生气啊！我以为是效果，原来不是。他是不是越来越敷衍我们节目？没有关系，你越来越混呢。后面还有很多。陈汉典，你是去过坎城之后，现在整个人拽起来？没有连题目都不好好想因为。好歹他也可以说，因为宋美琴送米送的很勤，这样对啊就可以吃啊，因为该鸡块烂归烂，还是有它的原因上面有它在啊。的原因呐哈。抱歉，那这题算是 miss 掉了哈。丑一。好，陈德烈，你在取用什么食材可以讲一下吗？我拿这个乳酪丝，然后我拿了热狗、洋葱，然后意大利面酱、面包都会有的，还有鲔鱼罐头，然后跟玉米粒。OK，所以一般人家里的冰箱会有这些剩菜吗？乳酪丝的确会有哎，因为我吐司也会而且通。常家就有做因为通常做一次那个就会被冰在冰箱里面，因为都突然想到要做什么。是今天要做的是，我想把这几个食材全部结合在一起，就是洋葱跟我们的火腿，然后还有玉米跟鲔鱼罐头，然后放在我们的吐司上面，再放上乳酪丝，然后把它进去焗烤，有点像是披萨简单版的披萨的感觉。哦，OK，创意料理。这种早餐类型的菜也需要专程看他做吗？那就是要把上衣脱掉。是，也不是这么说啦，就是它里面还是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陈德烈，你那么壮，不需要不脱上衣吧？谁没事在家？不是因为看你做三明治有什么好看的啊？还说他最近情侣煮菜，他肌肉已经松掉了。没有，还蛮 OK 的啦。 OK 吗？不是，我说肌肉扎实度来讲还蛮那你可不可 OK 的。以每完成一个步骤就脱一个东西？这个我觉得男生在煮菜的时候，就是要裸上身啊！他的魅力蛮大的。那不然这样好了，就是说他背带可以留着，因为要别麦克风。这样可以吗？因为你刚才说出你的菜色，我真的要睡了。反正今天又没有油煎的东西，不会喷到身体。对对对对。焗烤很安全呢。哇，他这么善解人意。对。我下一本书里面再裸露一下这样子。哎，对你上次那本还有一些养眼的照片呢。对。不然陈德烈，你过来这边让 S 看一下状况好了，如果不行就不要。他最近有这样肉眼看好像是还不错啊。哎，对啊，蛮结实。不，不是碰吗？还好你们在我眼中都是孩子啊，孩子你也下得了手，可以吗？就是比较是正常一点这样子。这就是要脱啊，这有什么好不脱的？那你帮他把麦克风别到那个背带上。不是，我帮你调整，真的有那个声音哎，对啊哈！等下你真的可以打一个绑一个结？结吗？搭个结，这根本就是牛郎店的。对啊，你这样才值得看啊！然后他去，好吧，去做。不用扣了，我扣个2个，不用扣了，没关系。这有点 A 没差啦，你都穿粉红色的内裤啦。观众跟长官会懂发生什么事，不是这样想。好奇陈德烈为什么要穿长裙子 ？OK， 所以他现在在切洋葱的部分，哦，刀工很伶俐耶。他该扭转那个洋葱的手法，应该是还蛮厉害的吧没？有，这是基本功啊。哇，每一次在你的节目里面，就是一心要打败蒋伟文，是不是？就我觉得两个人良性的竞争，这是件好事，因为我觉得焦狗他很厉害，就是他你要一边做，你要一边做。他所有的那个做法，大家都可以 SOP， 就是几匙。那我觉得说这点东西是我以前学校，我觉得是
可以多学习，就是我可以只要把衬衫解开就可以打。打败姜文文，不是吗？是啊，也因为没有啦，姜文文应该他也不错，他现在也好很多了。真的吗？他没有在保持了耶。他可能压力大了，最近对啊， OK 就是还蛮。我的糟糕，我已经有点神魂颠倒了，已经不知道我你说被自己的身体吗？其实这样子，我也不太常就是把我的怎么会不在场？在家里不是都应该这样吗？你要对自己有信心，现在画面很好看，谢谢。可是这样有加分吗？就柯老大会因为这样多给他一点分数？至少我心情很好啊。 OK。那等下可以了，他们都要比照办理吗？你要的话，我觉得然后再来很重要一点就是吐司的部分，我今天这个应该是这有点奶油口味的，所以呢我们把它放下去，放下去之后呢，它底部的地方也就是中间摆吐司的地方，我们稍微把它压一下。为什么？待会可以放比较多的那个馅料。哦，它的路线是算中餐还是西餐？这个啊，不中不西的啊，这是拿西餐的东西，然后用中餐，就好像那个棺材板的意思一样啊，就是不中不西的嘛。创意，老师创意。这道菜应该完全没有难度可言吧？我觉得现在讲求是一个比较简单方便做，因为我们家里醉汉在做。我们平常在家里面呢，没有那么多时间来做料理，也没有那么多的器具、专业的厨具来做，所以就是在这样子的操作过程中，我觉得简单方便。赵哥他会抖那个锅子耶，会啊，这我们也会啊，你也难啊。这不是你应该可以抖更高吧？哦不见得，他要看状况，他这样是对的了，最基本。柯老大，你可以抖很高吗？看东西，如果有湿的东西的话，就没办法抖很高。刚刚那个东西你可以抖多高？那个啊，就比它再高1倍吧，应该没问题。真的吗？借我们看一下，露一手。你确定？不能打开。对吧？他为了逞强，麦辣苦耶，都是。可以的。他紧张哎，我们节目没有卡接哦。哎，有，很跳，带头比较，可是很多东西掉出来。多多少少了，因为它湿黏。可以揉日式米布丁，小 S 差点呛晕。这个野柔不是跟我们说，他做的东西会跟他的先生的日本料理有点关系。对，这是日式的米布丁，所以日式的来源是哪一块？非常棒。但是这就是因为用那个冰箱剩余的食材，所以冰箱是日本制的。我们都买大厨，看起来漂亮，很专业。有米布丁的味道吗？它会一下子要死啊你！那我就希望说，就是把这个是热狗的香味跟我们的洋葱这个结合之后呢，对，先把它炒热，让它复温。你衣服这样子穿，你讲什么都很没有可信度。不会啦，像一个浪子在是这样。我们很认真在做料理，大家会看到的。 OK， 好，所以现在就要塞到白吐司上面去，是不是？就把它混合在一起就好了。 OK， 蛮香的。所以你刚才里面没有调味，是不是？不用，因为本身来讲，洋葱我经过炒过之后，它会带蔬菜的甜然后味，热狗本来应该就有调就有味。味道。微罐头也是，玉米也有甜味。那我觉得然后接下来那个酱也是咸的。对，可是你有其实就 OK 了。听起来有喜欢热狗跟鲔鱼混在一起这件事。我不喜欢披萨。相信我，你试试看我做的料理。因为你不觉得披萨听了就很令人扫兴吗？不会，他等下亲口用汤匙喂到你嘴巴。我们加一点点的这个意大利粽的香料，好，一样这样拌上去。然后接下来我刚刚吐司有先进去烤，因为它可以干爽一点。哦。预烤了2分多钟的吐司现在拿出来，然后拿出来之后呢，热烈要把它放上去。先放肉酱，先有底味。酱料先涂哦。对，先涂酱料，然后它因为它是用奶油吐司，所以它就少了一层，就是先涂油的那个部分。所以如果它是用白吐司的话，可能它会先抹上一些对啊，奶油，先抹上一层油，让香气更足一点。要不然你没有上一层油的话，它会渗下去，它会渗下去。如果男生做这道菜给你吃，你会赞赏说这个男生是有潜力变成厨师的。如果说他是一个刚在学做菜的话，我觉得做这一道菜就是激发他而已。但是陈德烈做这一道菜幼稚园的，就是我希望今天能够让大家就是感受到，其实我们在家里面，等下看你后面能不能加分呢？因为差不多要进去烤了，然后我想说这样子乳酪丝的话，它这样撒上去，哇，对。
比较干净一点熟。这应该会很好吃。很丰盛啊。所以等一下他进烤箱要烤多久上下火200烤5分钟。 ？OK。对，他为什么常常用演戏的表情跟我讲解做菜的过程？谁呀？你眼睛很没办法放松。没有，因为我在想要烤多久这样。你在做酱料的时候呢，我可能要让柯以柔也开始做，因为你做的东西等一下是要进冰箱去冰一下，对不对？对，因为它其实是热的，但它其实是一个凉的甜点啦，所以它需要冷却的时间。 OK， 所以你现在先去挑你的食材，好不好先来？挑食材。我们应该不用给他技师发挥的机会。但有准备啊，我们不耽误时间。他在挑的同时，我们一边问。是胡闹的还是有？这是真的有意义的一个问题。请问，生完小孩的柯以柔最需要吃什么 ？A. 银杏 B. 鱼肝油 C. 麦芽汁，请作答。麦芽汁恭喜答对啦！灌奶嘞，麦芽汁是什么？可以让那个奶退掉。真的，这是一个常识题啦哈。喝麦芽汁可以退奶啊，因为有些孕妇她胀奶胀得很痛啊，退奶真的会比较舒服一技师为什点。么要研究这件事你？这个就是答案就是这个啊，答案就是这个哈。因为我们有时候带一点知识，不一定要。他是被我们骂到没有斗志了吗？这一题也是充满了斗志。所以你是去完坎城之后，坚决不再耍宝了？没有，等一下也会有一些耍宝的。你取了什么食材？其实我就拿最简单的，因为我觉得一般家里可能就是会有白饭，因为就是妈妈常常煮一锅，对，这合理。然后一定会有剩下的白饭，就所谓的不是要做隔夜饭。甜点吗？是，有白饭。然后就是通常因为隔夜饭很多人都拿来做那个嘛炒饭啊或者是什么的，可是我就想说今天做一个比较日式，是我老公教我的，然后一定会有快过期的鲜奶。一定要快过期啊？不一定啦，我是说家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妈妈去大卖场都常买什么3罐组合特价，然后每次因为我自己很常发生，对，然后拿出来什么明天要到期了。你这2样是非常合理，我家冰箱都有，就是一定会有的东西。所以今天做这个米布丁，其实主要是米布丁听起来好难。打断一下，后面怎么样了？好烫哦，已经好了，噼里啪啦了哈。真的好烫哦，你感觉好像比5分钟快，是不是？不需要5分钟，因为它跟那个蛮贴近那个灯管，很香哎，所以很快。有那个 cheese 的香味。陈哥这边好了，我这边好了。来，可以先放在这边让他们拍一下吗？成功了哈，好。已经可以上菜了吗？可以了，好吃也还蛮酥的。因为我烤2次。应该不错，因为我在这边就已经闻到那个香气蛮重，很好吃，很好吃吗？比你修正了你原来对这个没有兴趣的态度。可是就是也不会想要把它吃完。哦，你可能没有吃到馅料。馅料有怎么样吗？就是整个感觉起来是很丰盛，小朋友很喜欢吃。你眼睛要看到他的身材，小朋友很喜欢吃。你为什么要脸？你的脸红嘞？不是因为馅料很正常啊。本来没什么，但是后面有这么一点东西上去，所以是我们 miss 掉了那个酱，是不是？对，因为它躲在那边偷弄的时候，因为这种东西会腻，所以它用一点酸来解那个。好，那请问柯以柔，你除了拿到剩饭跟牛奶之外，还用了什么？因为这个米布丁基本上如果没有一些调酱啊、甜酱之类会太腻，所以我刚刚想说女生冰箱里头有时候会有黑糖块，因为每个月会有。冰箱里面不会有黑糖块啊？会啊，因为就是像你每个月不是会有好朋友来的时候，就是我们都会我自己啦都会泡那个黑糖来调那个身体。OK， 对，是跟我们说他做的东西会跟他的先生的日本料理有点关系。对，这是日式的米布丁。所以日式的来源是哪一块？黑糖汁吗？就是他们日本的黑糖。冲绳黑糖。还是说米布丁是日本的甜点吗？没有，米布丁到处都有啦。也不是日本。对，法国也有米布丁啊，都有啊。但是这就是因为用那个冰箱剩余的食材，所以冰箱是日本制的。对，我们都买皮塔是，因为你刚才前面何苦帮自己冠上那个日本 style？ 没有，因为其实我觉得我每一次都觉得说像这样的东西很难，可是我老公他每次教我都还蛮简单的。OK， 对。请问另外3位，你们哪一位是可以在柯以柔煮的时候同时进行的？我应该可以。我也可以。
赵哥可以吗？我也可以。那赵哥麻烦你。可是你要用2个锅，是不是？现在你的黑糖烧好了吗？我快烧好了，所以你可以先来挑食材啊。那我就要把这一锅让给你。可以来挑食材了，赵哥哈。那我把这一锅让给你。赵哥麻烦把那个陈汉典煮掉。所以我们要问问题了哈。在赵哥挑食材的同时，请问一下，赵哥最喜欢吃什么 ？A. 柚齿 B. 螺丝 C. 人够够，请作答。他讽刺赵哥吃人够够吗？赵哥这3句话都不是好听的话，讲义气耶！我还没有公布答案哈。我觉得3个答案都对你不利耶。他讽刺赵哥吃螺丝吗？对，说他讲话不顺啊，我还没有公布答案。3个答案都不好啊。对，说。你们要不要先猜？你从坎城回来以后就看不起赵哥没有哈，没有。是柚齿吗？是赵哥最近有跟年轻女生交往吗？不是不是柚齿。是吃人够够吗？因为是吃人够够吗？应该是吃人够够。应该是吃人够够。你敢讲赵正平吃人？也不是也不是也不是。答案是 B， 吃螺丝，因为赵哥常常快使用双节棍！快使用双节棍！这样没有吃螺丝啊？是对，答案就是 B 吃螺丝。没有对啊，没有吃螺丝。刚刚讲吃螺丝的时候，赵哥的反应比较没有这么大啦哈。对，你本来的答案是什么？答案是 C 人够够，因为有时候赵哥凭良心讲会稍微有一点吃人够够啦。他真的讲。你是讲出你内心的 OS 吗？没有，就是说有时候荧幕上面的一个形象来讲啦。他没有拿冰箱门撞你的头。开始，赵哥你在挑什么？因为刚刚有讲过说便当嘛。我看到里面有3、4个便当，但是其中有1、2个都是油炸的。OK， 那油炸的基本上来讲，它上面有裹粉我再来做料理比较麻烦。看到有一个鳕鱼便当，鳕鱼便当的话就可以煮成我们就台式的咸粥吧。它里面有一些配菜还不错。OK， 里面有一些。所以鳕鱼也会用到吗？鳕鱼会用到，豆酥鳕鱼。OK， 但是豆酥应该不会用到，我还在挑别的食材好。赵哥，你说煮粥就是把整个便当丢到锅子里面一直熬煮它吗？这是最简单的方式。为什么我要这样讲？知道？大部分我们现在都宅男宅女，一个人在家你刻意做这些料理都太 gay 掰了。所以我今天做一个人就可以吃的粥。好自私哦！我会分给大家，分给大家赵正平便当变咸粥大获好评。赵哥你在打蛋是的。所以你除了便当的原料之外，你就是要把蛋壳打进碗里面。故意不接，不是，6去。所以你今天这个蛋壳海鲜粥的秘密是什么？没有秘密，就是快很准嘛。最后再放一点点这个海带丝，让它颜色看起来和那个口感比较不一样。没有想到会是一个便当做出来的味道，很像一个真正为了稀饭而做的。对，蛮像真正的粥。那以后你在加什么？我在那个牛奶跟米饭当中加了一点糖，因为那个甜点当中它不可能完全靠那个酱汁的味道，所以它让它本身吃起来有点甜甜的。OK， 就像奶酪一样。那我现在煮的差不多之后，我要用那个果汁机把它打成泥状。那这边的酱汁其实我已经熬好了，因为你看它完全是变得像就是哥哥的那个酱汁一样。等到我刚刚有在黑糖浆当中加一点点盐巴。它会提味，对，一点点很少许，就变解腻提味，对。然后我现在把它，汉典可以帮手吧？好。他去过坎城，他不能动。我要打，可以坎城到底是中了什么邪？什么都不会做。我可以。可以帮我。到底是不是陈汉典呢？是。这怎么打开？还是你其实是侯孝贤？你现在闻到的香味是黑糖的香味耶。有黑糖，然后现在它其实打完之后会整个变成很像泥状，然后冷却之后它就会凝固。所以就是我有准备这样，像家里就是1人1份这样子。这是什么容器？这就是我老公在家里做甜点的容器。是一个钵吗？其实它是有盖子的，因为通常
常在家里的话，你做这样一份的话，其实你就会把它盖起来做保存。所以日式这样有日式的感觉吗？有。对，然后现在其实我们把它倒好之后，就是把它送进冰箱里面冷却。 OK。所以它唯一的调味就是刚才那个黑糖的。然后我今天还会加一点点那个日式的绿茶粉。 对，然后中间还会再装饰。把它逼到角落，还一直日式。压力很大哎。赵哥，你在打蛋啊？是的。所以你除了便当的原料之外，你就是要他把蛋壳打进碗里面，还故意不急。不是，六七。想我们假装没看见，不合法吧？怎么办？ 所以蛋壳是要提味吗？没有蛋壳，当肥料可以种花出来。赵哥，你把那个调味料撒在手上，这上面不是有孔吗？对，抓一下分量，因为它没有孔，怕一倒太多太咸。OK。所以基本上做菜哦，手一定要洗一下，比较干净啦。不管是自己吃也好，还是做给别人吃哦，手一定要干净。他刚刚没有洗啊？没有。录影之前有洗的。所以你今天这个蛋壳海鲜粥的秘密是什么？ 啊，没有秘密，就是快很准嘛。谁跟你讲叫蛋壳海鲜粥啊？单身食材的料理就是要快很准嘛。是。很快就要好了吗？对，因为节省时间嘛。我想说，你那个因为水已经快滚了。5、4。所以这个饭，一般便当里的白饭会已经有沾到一些酱料的味道，会有沾到一些那个就是那些油啊，那没关系吗？其实无所谓啦，无所谓，你只要煮成稀饭，咸稀饭都无所谓。OK， 宋米晴，你可以出发去挑你的食材。好，可以。一般人的冰箱会有你要的东西吗？还是只有你的冰箱有？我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宋米晴有题目？有题目，请问宋米晴最喜欢什么动物 ？A. 小狗 ，B. 小猫 ，C. 老鼠，请作答。啊，这个在他的书看得出一些端倪啊哈。老鼠，我也觉得是老鼠。米晴跟米妮是不是很像？恭喜答对了！宋米晴啊，米晴，他喜欢 Mickey Mouse 哈。没错哈，是这样子哈。你的题目都被我们随便猜就猜中哎。所以等一下速度要快一点所以你都喜欢。其实Mickey Mouse我也喜欢。他还因为太尴尬而跟宋米晴聊。跟他聊天可以稍微取暖一下啦，因为他比较友善。是。宋米晴，你拿了什么？我发现里面有泡菜。泡菜。对。然后一般人冰箱应该会有泡菜，对不对？蛮多东西可以做。是。可是好像没有，就是真正的白饭都是有。白饭已经被客友用光了。有啊，后面还有一碗。OK。还有后面还有一碗呢哈。哦，那用那个。用这一碗呢哈，真的白饭哈，不是便当里面的啊。赵哥，你在加什么东西？因为那个鱼已经是熟的，我怕把那个鱼给煮老掉了。现在因为滚了嘛，已经差不多了。我现在只要加点蛋汁就可以，就完成了。我还有发现赵哥在做杂炊啊。为什么他的蛋汁进去要用叉子这样搞啊？顺着滴下去。所以是会做菜的人都知道这招吗？一般来讲是的。那把蛋壳丢进去也是会做菜的人。然后我刚刚看到海苔，这是有味道的海苔，这有味道调味的海苔，然后有点脆脆的。 OK， 因为这个3个都是韩国一般的家里一定会有的，一定会有。对，那其实有这个3个就可以做一个菜。好，请开始。请开始哈。好，那我要先把饭微波一下。赵哥，你刚刚加了什么调味料？黑胡椒、白胡椒。 OK， 现在呢？最后再放一点点这个海带丝，让它颜色看起来和那个口感比较不一样。你一个人在家里吃宵夜，管它颜色怎么样？没有，因为今天各位都会在这边嘛，所以海带丝比较是冷门的吧，一般人冰箱不会有。OK， 好了，赵哥你要蹲下来装可爱的。好专业哦，蛮好看的。OK， 好，谢谢，不错哎。这可能刚好就直接有锅，以锅就碗，好吧？谢谢赵哥，一小。对，我知道，谢谢。一点点，好。放心，这些东西都是 OK 的，好。谢谢。柯师傅，我要帮您服务一下，很香。
没有便当的那种，就是没有想到会是一个便当做出来的味道，很像一个真正为了稀饭而做的稀饭，蛮像真正的粥。哎，你这次调味调得很好哎。其实因为它本身这个菜就是已经餐厅就已经很清爽的味道，对，所以我们只是加水倒一个适量以后，把它味道再冲淡一点，没那么重。宋米琴，你现在做什么？我在饭上加一些麻油。那是麻油吗？韩国的麻油，韩国的麻油。哦，对，厉害了。因为其实还蛮多韩国菜放一些麻油。韩国菜几乎都是用麻油做。对，还蛮有。对。把什么东西放进去？我把那个跟泡菜搅一搅的，就是再放进去里面。那个饭团吗？泡菜可以先炒，可是因为今天就比较更简单的方法，就是可以，因为我刚把泡菜就是切很碎，然后就是刚那个饭里面就是拌一拌。所以它的饭团是拌泡菜的。是拌到泡菜。对。所以只有泡菜而已，没有其他的东西了。那么你的米布丁，你觉得要不要 serve 了？宋米琴呢，已经快要完工了哈，现在正在捏饭团。要。那同时呢，我们的这米布丁已经好了，看起来很漂亮。好专业。试试看。哦，焦糖。它会有点点类似像焦糖的感觉，上面会变脆脆的。大家其实马上热淋上去会蛮好吃的，不过现在就可以传好。有米布丁的味道吗？太烫了吗？给点。茶粉啦。OK。茶粉它会一下子尿死啊你！这实在太不像一般正常人在家里煮的东西了。很专业吗？米布丁很好，那个黑糖失败。赵哥，你看起来在受苦哎，怎么样？你不觉得这很像餐厅在卖的吗？我吃了非常好甜哦。布丁那边的部分是很 OK， 很有专业水准，就是那个黑糖可能煮不好。米布丁的部分很好吃，因为它做的很浓郁，好，那宋米琴这边已经完工了哈。Joanna， 你要做的是？我要做一个意式烘蛋。哎呦，哦，好美。请出发哈。那妖怪应该不会有问题啊？请问Joanna最喜欢吃什么东西？你还敢问 ？A. 流沙 ，B. 黑色柳丁 ，C. 王八蛋，请作答。我大概懂你这个意思。我们就讲好不要聊陶喆的事了。因为他有郑重警告我们说，他愿意再来上康熙，可是不要再聊这件事。而且谁再提，谁就要剁小手指哦。谢谢哈。Joanna 综艺料理，只有小三能够料理。Joanna 现在正在取材的是什么？就是因为我常常做菜都会剩下一些蔬菜，剩下一板。那些一板的东西呢，我就会做一个很简单的烘蛋。他也会，他没有洒出来怎么办？蔬菜炒好，然后蛋汁淋上去，然后再调成微火，然后盖锅盖，让它慢慢的烘到它熟。颜色很漂亮，可是他动作很快耶。注意，这太有技术了。真的吗？这不是正常人做得出来的耶。是我是正常人。好，我们先来看看饭团，看起来很漂亮哎。它其实我觉得看起来好有特殊的不规则的美丽。而且为什么它的海苔在发亮？是啊，没有，海苔本身有麻油。对。烤的时候有淋麻油的。对，麻油加盐巴一点。对，蛮盖着。你还蛮厉害的，连上嘴唇的海苔都有办法舔上来，灵活，好灵活。看起来不是特别让你没有很厉害的那种，没有像他讲的那么异国风味，有点像麻油饭，就是很像硬把白饭跟泡菜捏在一起，非常像剩菜做出来的东西。这没有，因为泡菜可能稍微韩国的泡菜是味道再重一点点。很像早餐店出来的东西，好奇怪啊！来给柯老大吃吃看。哦，好。其实我觉得啦，就是因为这种东西因为太稀松平常了。如果一般韩国或日本人吃的话，他会放一点 cheese 片给他的话，会来得更好。在冰箱里面有 cheese 片。我刚没看到。
有点太平淡了。对对对，因为就是太平淡。那你要让这些东西更浓郁的话，就是有时候会加一点那个 cheese 片放进去，会来得更好。你要不要去拿 cheese 片来帮你加分？那边有啊。好，那 Joanna 现在正在取材的是什么？就是因为我常常做菜都会剩下一些蔬菜，剩下一半。那些一半的东西呢，我就会做一个很简单的烘蛋。那平常烘蛋都是要用烤箱烘嘛，对，所以我就发现了，如果用不粘锅这种好的锅子的话，它就可以在这里一次完成。然后我们用一边煎，然后一边烘。焖煮的方式，女生在节目上做这道菜很危险的，因为在打蛋的时候，手臂的肉会晃得非常严重。所以她今天有一点袖子可以遮住。对，她应该。所以你穿这个衣服就是为了要遮手臂的震动吗？其实我平常没在管她打蛋的时候上衣会一直往下走吗？应该不会，因为它这边有2个肩带。对，只是今天的桌子有点矮。我们注意的重点好。所以宋敏琦在加工是把 cheese 加上去啊。对，我觉得这样的话你吃比较会有味道一点，要不然因为它泡菜放的量也不够多，然后它的海苔放的量也不够多，所以它纯粹就是一个白饭而已啊。是，他也会，他没有撒出来怎么办？柯老大受到威胁。哇，他完全接了哎！再来一次，来啊！眼睛。没有了。他踢馆了，柯老大。我不是。它完全没有掉出来哎！真的哦。那陈德烈带来锅子太烂，害我让它掉出来。真的吗？可能东西比较多了，我刚刚的东西比较少一点。对，重量不一样。掉，大家评分。我就先把蔬菜炒香，然后这个蛋里面。他今天的菜看起来不错哎。就是比较不容易失败啦，然后我在这个蛋汁里面加一点鲜乳。这样等下烘起来的时候会比较滑一点，不会烤完以后它会变硬很紧实的。它要打蛋了，对。你肌肉运用的很好哎，所以你腋下要用力，对不对？手这里像打羽毛球一样。它有紧绷的肌肉在打蛋啊。对。好，然后一定要加一点调味料。那个盐不会很咸哦。不会咸。对，你可以尝一点看，那不会很咸的。多一点好了。为什么 Joanna 出的美食书的菜名都这么长啊？因为我想要交代清楚一点里面有什么。OK， 所以你现在已经……我刚刚已经把蔬菜炒好，然后蛋汁淋上去，然后现在调成微火，然后盖锅盖让它慢慢的烘到它熟为止。你要把它烘到蓬蓬的感觉吗？其实还好，只要到表面上摇晃的时候。蛋不会晃来晃去，熟了就可以了。OK， 因为它有一定的厚度，所以它一定是出来的时候会像蛋糕这样子，会有一点厚度。所以这道菜会失败，会失败在哪？如果会失败，就是底下的火控制的不好。其实如果你在家里面的时候，就是说你炒到把蛋汁进去，炒到半凝结的时候就丢烤箱，就不会失败。对，一般他们也是这样做，只是因为在节目上的关系，因为那个锅子没办法进到烤箱里面去。你曾经做给别人吃过吗？这个通常都是自己啦。费了那么大的功夫做给自己吃，因为以前在国外都是一个人住，所以。对啊，所以自己做菜给自己吃还蛮习惯，所以也要动阿咪的小手指吗？要注意啦！你可能需要10根手指，陈汉典可能不一定需要。不要唱。到目前为止，你觉得以困难的程度来讲的话，今天这5位选的料理比较困难的算是谁 ？Joanna。对，因为它那个火候拿捏是非常非常重要，而且比较符合我们的宗旨的，就是用冰箱的剩料来做菜的话，那应该是赵哥吧，因为他直接把一个便当全部完整利用，从头到尾。赵哥，你刚才只去掉了变了一个形状，把豆酥拿掉，把豆酥拿掉，别的都用到了，都用到，然后加了3颗蛋，还有又加了海带丝，对，加柯以柔那个米布丁，你不觉得
也算是难的吗？它太难了，它尤其在煮那个焦糖需要有经验。所以我煮失败。对，真的很难。你在家里煮过了吗？在家里，其实我觉得，因为你是热淋上去，然后可能很快就吃完，就是你没有感觉。然后这放了之后，我可能想，我也不知道它会凝固。那宋美琴刚才做的饭团，像你心目中想要的味道吗？其实有一点不一样。差别在哪里？泡菜是台式口味的泡菜，泡菜是，对，所以问题是出在那个吗？对，然后再来就是它泡菜放的量不敢放那么多，它把它当成韩国泡菜放，因为韩国泡菜比较咸，然后咸里面带一点甘甜，因为韩国辣椒是偏甘甜的，所以它不一样的味道。有点不够那个不够红的，有点怪怪的。对，我希望它好了。所以是有可能失败吗？其实它不容易失败，只是就是如果我们慢慢火让它焖久一点的话，这个表面会熟得更透。哇，很漂亮啊 ，OK 的。还用节瓜。哎呀，我也有点紧张。哇，颜色很漂亮。可是他动作很快耶。对。这不会煮菜的人根本烘不出来啊。没办法，不会煮菜没办法弄这个样子。我有技术在里面。Joanna这一次做的是浓情料理，2人份也好吃，所以是专门给情侣吃的。所以 Joanna 上次那本里面充满了伤心的故事，这本她应该是打算振作起来吧？所以是有对象了才会这样吧？而且赵哥你说的没有错，他标榜的叫做全台轻熟女齐声呼唤，所以是有走向轻熟女这个。可是我觉得这应该是小三比较会买这个书来做，为什么呢？他这个标榜都情侣，你知道，小三什么不会，就喜欢做菜来绑住男人的胃啊。正宫都马是去餐厅吃，所以这个书应该会很多小三来。是这样吗？当然。所以老公带老婆去餐厅吃，是代表就是已经对他是，因为老婆不想做嘛，老婆都已经跟老公结婚，想说你都已经是属于我的了，但是小三比较有心机，还有觉得这个菜有斗志，对，他势必要绑住男人的胃，一定就是买这本书来做料理。所以在书店买这本书去结账的时候，柜台就会说：“哎，小三的书一本。”不会啦，对，这样而且还要上了年纪的小三，看起来很漂亮。这应该算是今天看起来最高级的一道菜吧？对，因为他刚刚你看他控制那个火候，一下子拿开锅子，离开火啊，这样在控制那个火候，而且它颜色考虑的很漂亮，用节瓜啦，用什么其他的。不过说真的，节瓜不是一般人冰箱会有的东西。做西餐的才会有，对。会上菜补蛋吗？还是注意啊？这太有技术了。真的吗？应该不是太补蛋的那种口感，很好吃，是不是？它这你吃到里面，这不是正常人做得出来的耶。是我是正常人，它里面是入口即化的，这你用了入口即化这个字，你掉入了陈汉典的窠臼中。因为它刚有加牛奶，我觉得吃起来很舒服，也很圆润。因为它刚有加牛奶在里面，很优雅。很优雅。这种程度的蛋，不知道你做不做得出来？我应该做的比他更好。那一定。第一个很漂亮，然后味道很优雅。谢谢，真的。所以 Joanna 是完全没有管我们今天的主题耶，因为她一直把节瓜。你在吃这个蛋的时候，你会发现吃这个蛋好像有点布丁的那种口感。对，就是它里面很嫩、很嫩、很嫩。怎么样，赵哥这个有让你开心吧？真的是小三做的菜，男生会印象棒。对啊，我如果女朋友啊，不是女朋友。女朋友做这就应该的。如果说我结了婚以后，有一个女孩子愿意帮我做这道菜，我会对她另眼看待。还没有结婚就在想什么？你今天找到老婆，你想什么心态啊？宋美琴喜欢吗？希望她很香陈德烈输了。哦，真的吗？柯老大现在要宣布了吗？对，陈德烈输了，赵哥也输了。赵哥输了吗？赵哥那个还蛮有深度的啊，比起来高级度有差。哎，我们今天主题是剩饭剩菜。对啊，这边在座哪有剩饭剩菜？只有我的算是吧？哦，真的？对啊，剩饭啊。我也有早餐的剩饭，早餐剩饭有吐司。我都是剩下来的蔬菜。最好吃的，你吃蔬菜吃到隔天还有剩，最好吃。辛苦各位了，谢谢你们。现在黑点点的，我没办法想象罗姐穿起来会变什么样子。今天穿起来真的很好看。没有
身材好，穿什么都好，你要记住这一点。我身材也是好的，你喊错人了吧？你看看我的腿，这有什么好被你喊？下周一晚间10点，中天综合台，恭喜来了。